文中也讲故事，今天我们说四维空间。我先提醒大家，如果现在不想跟我进入四维空间，马上关掉视频。如果一旦跟我进入四维空间，那么可能永远都回不来了。众所周知啊，我们生活在三维空间里面，那么四维空间存不存在呢？我们怎么才能进入四维或者是更高维度的空间呢？今天我就带大家进入四维空间。首先我们要先认识一下我们的空间是怎么界定的。什么是一维、二维、三维空间呢？一维空间简单的来说就是一条直线。我们想象一下啊，如果生活在这条直线上，我们可以运动的方向就很局限，要么左要么右，这就是我们生活空间的范围。这种情况下我们感知不到其他空间的存在的。当我们把这两条直线或者是更多条直线放在一起的时候，它就变成了一个平面，也就是二维空间。大家知道啊，平面上有两个轴， X 轴和 Y 轴。我们生活中啊也有好多这种二维空间，比如纸张，比如电视等等。假设我们生活在平面上会如何呢？假设我们活在屏幕里面是有生命的，我们是看不到也感知不到三维空间的存在。但是三维空间就在我们的周围，可能在各个角度上，也有可能在里面或者是外面，就像一本漫画书，三维世界把我们包裹住了。文中也讲